Hello， 这期呢给大家推荐一个非常好用的运动相机啊。为什么选择了最后这款啊？就是 insta360 的 1RS， 是因为它真的可以称为这叫什么一鱼两吃一箭双雕的这么一个产品啊。就是可以看到外包装，它就有两个功能，一个叫什么 4K 啊， 4K 就是单镜头模式下的一个超轻的运动相机，它可以防抖，它可以降噪，然后它拍摄的就是单一视角下的一个高清的一个画面。还有一个就是 360， 就是什么呀，就是正常的360全景的运动相机。这个360什么意思，它可以随时随刻记录下你每一个角度下的一个画面，并且可以在后期的软件里边把你手里边的自拍杆给隐藏掉，变成一个类似于无人机，或者说是你有骑友你有学友帮你拍摄的第三人称的这么一个运动的视角。那现在看起来好像我要把这个包装打开是两个相机，其实不是啊。这个为什么最后选择它，就是因为这个功能，它是一个很新颖的叫模块化的设计。什么意思呢，我们逐条来说啊。这个就是它相机的一个主体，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单镜头，就叫术业有专攻啊，就是它只有这一颗镜头，后面是没有的。然后这个是它的主机的机身，然后这个是机身的一个屏幕。那这颗镜头可以记录下分辨率非常高的这个视频，甚至说我看官方的介绍，就是这个视频在你这种暂停的时候啊，它暂停的画质的截图就几乎是照片的一个质量。所以这个非常适合我们比如说出去进山，我们想用这个相机去记录整个山路下非常美好的这个风景，我们就用这种模式就 OK 了。然后可以看到很神奇的一幕，就是它的镜头和它的机身是可以直接拆开的啊，中间是有这个插扣的形式，直接能够插上，这特别特别方便。然后它拆开的目的是在于什么，是在于刚才说到的全景的镜头，就是我们看全景镜头有一个特点，就是正反啊，它都有两颗，它也是可以装在这个机器上。那这个机器瞬间就变成了一个全景的运动相机，就是你按点击开始以后，它会记录下整个镜头环绕360度，然后以及这个垂直方向环绕360度的所有景象。你在后期编辑的时候，你可以去找到任何一个角度随时去进行这种记录啊。但是它相对于刚才说的这种 4K 广角的这种镜头来说，画质没有这个这么清晰，所以这个东西还是根据你的使用场景，你自己的可以去很合理的去做一个搭配。这个红色的就是它的电池啊，这个有1400多毫安，至于它的续航实际能到多少啊，等过两天天气暖和我出去骑车，然后把这个东西装到车上，我做一个测试啊，看它能不能符合我们骑行的一个这种视频记录的一个需求。我把这个他听到嘎巴一声，这样就好了。然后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尺寸就很像我们常规的这种运动相机的尺寸了。这个材质感觉是一种亲肤的那种材质，就是有点摩擦力啊，然后不至于你手滑这东西掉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搭配这个广角镜头啊，单镜头的一个模式。好，装上了，感觉更利索啊。然后后面这是一个纯平的一个平面。然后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盒子，这个盒子应该是它的机器的一个外壳啊。这个是它原装的一个保护壳，也就是说你不用再买保护壳了，而且可以看它里边都是有这种橡胶材质啊，它保护你的机身啊，不会被这个外壳所划伤，这个设计特别好。这个应该是它解锁的一个锁扣，对，解锁的一个锁扣。我们把这个机器啊，现在先装上。OK， 严丝合缝，有了这个保护壳以后，你心里就很有安全感啊。就是你就算有一天把你摔在地上，至少你换一个壳，总比换机器要便宜多了。而且原厂的壳真的整合度非常强啊，你看它该保护的地儿，然后它所有的这种接缝的这种吻合度啊，真的很舒服啊，看起来。这个东西是一个应该是360镜头的一个保护罩啊，这个东西是软的，是一个橡胶材质，它就可以保护住你的镜头。就它应该是配合这个线框也可以使用啊，不至于你的镜头受到外力去做有一个磨损或者破坏，因为这个镜头可以看到它是凸出来的啊，它很容易磨损，所以平时可以把这个东西给它盖住。原厂的这个自拍杆啊，这个自拍杆就刚才说到了，它可以通过后期算法给直接隐藏掉的这么一个东西。比如你拍自己，就可以这样一直对着自己拍。如果你想用这个全景的相机，你给它插上以后，那把它折叠到一个固定的角度，在后期你修改视频的时候，这根手里边自拍杆就会被这个算法自动隐藏掉，就变成一个第三人称帮你去拍摄的这么一个状态。很多人会把这个东西装到这个自行车上，但是这个东西其实也是比较沉的，所以说这个 insta360 它也设计了这么一个东西，专门给这个骑行用的一个支架，一个延长杆啊，这个杆就非常轻啊，相对于这种杆，而且看它的纹路啊，大概率这是碳纤维的，非常非常轻啊，比筷子还轻。然后那这个就不看了，这个东西显然不能固定在车把上，很不方便，这个就是车把的一个延长杆。那这个东西怎么装在车把上，就需要靠这个，就是把这个东西解锁给它解开，然后呢把它固定在这个车把的把横上，然后再给它固定住啊，然后两个固定在一起，这个然后前面这个螺母啊，然后给它拧到这个延长杆上啊，等于这个车把固定在这儿，延长杆在这儿，然后这个相机固定在这个头部，这样你可以拍自己，然后你可以拍前边，然后或者说刚才说到了，我们换上这个全景的相机，搭配这个机身啊，它就可以放到车头，给整个你的前后左右上下做一个影像的一个记录啊。这个做工看着真的非常好啊，就是基本上可以秒杀这种第三方的固定件啊，因为第三方固定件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在于它不防抖，就是它固定在这个车把上以后，它这个杆它会一直乱晃。但是看这种材质啊，它这是金属的，然后配合这种很工艺很棒的碳纤维，它应该不会有这个问题，而且它这个机器本身带防抖，它应该能进一步去降低这个画面抖动这个问题啊。咱们话不多说，我先把这个东西装到车上，看看能不能顺利的装车。好，已经装完了，这个装到了我的这个弯把车上。然后这个把是圆形的把，只要你不是圆形的，这个架子目前是装不了的。也希望 insta360 可以考虑一下其他车型的一个安装的这种方式啊。然后延长杆也是很结实，用手的话其实要很大劲儿才能给它搬动啊。正常的骑行的颠簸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配合这个机器自己的一个防抖。那之后等这个天气稍微暖和一些，然后我就把这个车骑出去，看一看它户外的一个拍摄表现。整体的颜值啊还是很高的。